各位乡亲一大，各位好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阿法拉讲台湾问题，我是阿法拉蔡明发。最近不管是报纸媒体各方面的即个网络的消息啦，作者美国的一寡智库的专家，拢开始即个发出即个做通报甚至也警告啦警告讲台海台湾海峡遮引起战争的可能性真大，即个要求各方面即世界各国拢爱提高警觉，也就是讲，即个中共开始即个做摩拳擦掌想要来即个攻打台湾的可能性愈来愈大，引起战争即个可能性嘛真大，即个情形有可能伫美国因为伊即个美国是全世界各方面的情报数据是非常齐全，甚至伊顶头嘛有卫星伫咧控制看地面上的一寡动态，所以伊非常了解，有可能即个所在会可能即个做引起着即个地区性的即个战争出来即个情形台湾人咱嘛袂使讲掉以轻心，但是咱手上并无武器，怎么办？所以咱嘛足欢迎美军来进驻台湾因为目前的台湾的军方有某一部分，还阁是一寡统派的将官伫咧落条的，所以这嘛是爱非常小心的所在因为毕竟这军当初研究出来，拢是为中国去讨来的，什么黄埔系统啦，什么款的军事啦这拢是和台湾有点隔阂的，而且有一点即个做芥末，而且过来就是讲因的心因的效忠的对象，使人去怀疑啦也就是讲因的效忠的对象有可能就是对面的中国，并毋是伫台湾即个所在所以造成一旦引起战争嘛有可能反生侵略的煞变成拍内部的人，这就食力啦所以这个部分必须要提高警觉以外，咱嘛呼吁美军爱想办法赶紧伫即个时机，遮尔敏感的时阵赶紧来进驻台湾伫即个统派方面当然非常反对我讲美国是安那干涉咱中国的代志，干涉台湾的代志因为我咧讲的意思就是讲，美国有权利通来干涉台湾的问题。咱为法理性来讲以法理来讲，以法来讲是国际法。那么国际法内面，大家拢足清楚，台湾问题是因为战争所引起来，包括历次世界大战、太平洋战区来引起的台湾问题。那么台湾问题产生了。这个主要占领权国是伫美国的手里，这个美国是主要占领权国，也就是讲伊来战胜着这个所在所拥有这个所在的这个做控制权也好，甚至做决定权。那么这个所在台湾这个所在也就是讲美国有权利来继续保护这个所在安全，保护这个所在稳定。原因就是这个所在是美国的占领地，那么占领地伊无可能怎目睭金金看人踮遐咧乌白母乌白来，所以咱台湾人是足希望美军会当直接来进驻台湾，毋免讲踮遐外岛踮做一搭来咧有防，这拢伤慢，干脆就是直接你要到台湾来进驻。你来台湾进驻的理由，就是台湾这个所在是美国的这个做占领地，那么占领地有军队来遮是理所当然的，是根据国际法内面的战争法是应该安尼做，也就是讲伊有权利，有这个义务来进驻伫这个所在，来保护伊的占领地的安全、占领地的稳定，这就是伫战争法内面、国际法律内面。因为美国有根据这个物件必须要做的工作，
这就是华理情内面的华的部分，就是根据这。那么根据这个物件呢，美国的美军拿来进驻伫遮嘛是理所当然，因为伊要来保障着这个所在安全，袂使搁再互任何什么国家来甲伊的手中的这个占领地啊来下倒转去，迄就是来发生这个冲突，发生着战争的部分。所以美国的美军必须要想办法来赶紧进驻入来伫台湾这个所在，因为内面台湾内部的一寡这个军方啊，并是100%的可靠啦当然咱希望因是可靠者，但是问题是未可靠的中间，咱必须要求美国方面的美军啊，直接来遮驻军，直接来遮进驻，安尼来台湾的安全伫中共啊，伫这个考虑上，伊嘛是会苦怕3分，这个时阵会产生着这个战争啊，拍袂起来嘛有可能。这个华理情，这个三节的物件，从基本的依法来讲，就是美国有权利、有义务，根据国际法、根据战争法，伊有权利来这个所在来保障这个所在安全甲含稳定。这就是华理情内面咧讲的华的部分。那么另外就是理的部分，照道理来讲，就是讲因为台湾甲中国的是从来不对等的这个做对象，一个是拳头要足大粒，另外一个所在是小个粒仔尔，所以造成无平均、无这个做对等的环境之下。任何国家较强的，还是国家较有正义的、有公义的国家嘛，足有权利来遮来协助。这就是理的部分，华理情内面的理的部分。那么加上我头即摆咧讲的，美国伫台湾这个所在啊，伊本身就有这个有这个权利伫的，所以而且加上台湾这个所在是非常重要的战略地位。等同于即个苏联甲含东欧迄边的即个克里米亚共款，所以遮尔啊重要的所在，一旦若有发生问题啊，那么即个国际上的局势，甚至亚洲也好，全世界的局势，全部拢改变。那么迄个时阵要来挽救就袂赴。所以伫理的部分来讲，华理情内面的理的部分来讲。美国嘛有充分的理由，嘛有充分的资格来台湾这个所在来驻军，这就是因为这个所在影响着全部亚洲的稳定，甚至全部世界的局势的动荡不动荡的问题。所以美国有权利来台湾这个所在来驻军，来大家保障台湾的安全，甚至台湾的稳定。当然，日后台湾要变成什么款的一个国家的话，这是台湾人民一定要努力徛出来，这个争取的部分，这是另外一个争取的讲法的代志。那么情的部分，头即摆讲华理情，那么情的部分就是讲美国甲台湾两边的人民啊，是非常合者，非常有咧来往，非常有感情的。所以伫感情的地步。一个好朋友所在伫咧发生问题，另外一个朋友来甲斗协助，嘛是理所当然，嘛是合情合理的。所以就是华理情的部分来讲，那么美国来台湾这个所在来驻军是非常重要。咱台湾人民嘛非常欢迎美国的军队、美国的美军会当真正来台湾遮长期来驻军，因为安尼的话，台湾这个所在。就袂搁再发生类似着即个克里米亚即搭遮的部分的重演。克里米亚的代志已经互欧洲、东欧也好、欧盟也好头痛不已啦那么台湾毋能搁再发生类似像即种情形发生，所以台湾即个所在非常期待，嘛非常的即个希望美军。干脆就是直接来遮驻军，因为安尼的话，那么这个安全、安定、稳定的部分，就会当来
产生着真大的作用伫遐。因为毕竟中共较惊，中国共产党较惊，就干那惊美国个啊。因为伊分头无诚大粒，所以伊较惊，干那惊美国的话。那么美国若来在遮驻军伫遮，伊就毋敢后壁来震动，伊就毋敢后壁来交谈。安尼的话，造成即个所在就袂搁再发生着类似克里米亚即种情形。啊，无台湾的所在，老实讲，真正是真危险因为大粒军头母甲细粒军头母要拍，当然嘛是大粒军头母较有利啦所以即个情形下，咱嘛爱徛在呼吁美军会当伫各种的因素下，真正入来台湾来驻军，啊，互中国共产党拍消即个做要来侵打台湾、并吞台湾的即个做即个计划因为台湾人嘛是非常排除即个做共产党非常讨厌共产党，所以台湾人民反共的精神比什么所在拢搁较强。那么既然反共，但是咱无力量，有其他的力量来到加成做伙，这嘛是合法合理的。所以就是讲，我咧讲，要法理情来讲，美军来台湾驻军，这是拢千真万确非常需要的工作嘛希望会当真正美军清清楚楚入来内面，才来改造台湾内部这个所谓的这个军方的代志。因为台湾的军方是拢互中国人的这个军方来控制伫因内面，毋是真真正正以早的台湾人的这个军方所以拢是清清楚楚的这个中国兵、中国军来伫即搭遮控制。那么产生问题的效果是真大的这可能性所以伫即个美国各方面的评估，最近即几工也评估起来，台海即个所在来发生引起战争的可能性真大的时阵即个时刻，咱嘛希望即个美国的军方。美国的即个做美军会当真真正正来常驻入来台湾即个所在，因为台湾地位还未定，台湾地位还未解决的话，那么台湾地位未解决进前，即个所在还阁无清楚、无明朗之前，咱必须要有一个稳定的力量来抗伫即搭遮，互即个共产党，即个中国的共产党。毋敢乌白乱动工果，毋敢乱乌白来即个起骹动手，安尼的话，台湾的未来才会当稳定以外，亚洲的未来嘛较会安定，较会繁荣，甚至国际上的即个从整个的国际的即个布局会当较真真正正来即个稳定繁荣的延续落去所以美国的即个军方。咱伫台湾人的立场是非常非常期待，希望会当来真正来进入内面来驻军至于中国人伫台湾的中国人爱统派的人士，伫遮咧摇把叉讲做讲美国凭啥物要来驻军啥物话，这拢毋免甲听遐济，因为咱这根据的拢是有根据国际法律来咧做这工作毋是讲这无理无由。毋是讲这咧比赛人看到将拳头无较大粒，美国有即个权利，我头先仔讲过，嘛是根据宪政法、根据国际法律来，所以这个情形有条条的有利的所在，充足的理由来伫即个所在来驻军，这是千真万确无任何问题。甚至中国的共产党、中国共产党，还佫伫遮咧伸骹落手。是感觉也毋少想要来糟蹋台湾即个所在，甚至顶头的即个钓鱼台群岛，伊嘛咧糟蹋所以美国以外，日本嘛当局必须要非常清楚，日本政府嘛爱来协助台湾即个所在的安全，因为台湾毕竟是日本的生命线以外，生命线以外，嘛是台湾即个所在，嘛是伫美国的一个生命线伫。因为台湾若无稳定，就等同于像克里米亚呢，规个亚洲都规个乱糟糟。
那么亚洲若乱糟糟的话，国际局势就袂稳定。哦，这是拢有相对一关过一关的过程。啊，那么台湾人的立场，咱嘛希望有一天美国会当协助台湾人来建立台湾军。哦，台湾军就是要来效忠台湾，要来效忠澎湖群岛甲福尔摩沙群岛这两个所在的台湾。这就是台湾军的责任。但是目前的台湾的军方，还阁有足侪中国因素伫因内面。哦，啊，这就是咱必须要提防的所在。虽然这个台海目前非常恐怖、非常紧张，但是这个其中的因素足侪嘛是因为内部这个军方啊，足侪拢还阁是效忠中国的，甚至是下中国迄边的钱的，受到中国遐收买去的。那么这个危险性嘛相对非常大，所以美国来驻军咱台湾，这是只有好处，无有啥物任何歹处的。哦，啊，才有那可讲这个做美国方面呐，哦，啊支持美国方面会当大刀阔斧，啊会当真正是哦勇敢向前来处理这个代志吼，毋通怎啊变成本地是好好的一个局势。所变成互中国共产党用甲规个乱糟糟，啊，迄阵要来收束，都袂赴啊！哦，啊，所以必须要提早来安排这个工作，互台湾的问题啊，袂因为安尼来引起着动乱，引起着即个啊做发生被并吞的现象吼。因为台湾啊被并吞的类似即个克里米亚被苏联来借去。即个意思差不多共款情形，哦，啊，迄个时阵，规个亚洲就规个乱糟糟去啊，哦，所以希望美国甲日本会重视台湾这个代志以外，直接干脆就是直接来驻军占台湾，安尼互台湾的稳定，互台湾的安全有加成的效果，上无嘛会吓住即个中国共产党，这非法乌白乱来的这中国共产党。毋敢来伤嚣张，毋敢来伤过头乌白乱舞，哦，啊，这就是咱台湾人爱徛起来呼吁，哦，啊，请愿希望美军会当常驻台湾的这个所在，吼，啊，即大家咱拜托各方面的意见、各方面声音，会当互美国会当了解，会当互美国方面来知影讲，台湾人有即个心愿，有即个期望，吼，啊，加上就是讲美国。嘛，足需要亚洲的稳定，因为目前亚洲有足侪经济方面的发展，拢伫即个亚洲这个所在吼。啊，希望美国有哪会认真来思考着即件代志吼。到甲即个坎站无安尼安排，可能有当时啊有哪会产生诚大的误差去啊，所以必须要大刀阔斧、勇敢迈进，好好来即个争取这个所在的即个驻军的代志。安尼较有法度通互即个地区性、地域性啊，会当安定稳定吼。啊，所以台湾人会呼吁要求，就是美军来进驻台湾吼。啊，希望即个声音会当大家贯传进去吼。啊，今仔即个影片，咱嘛会放伫 YouTube 顶头，啊，希望大家倒传播、倒传赞。啊，伫 YouTube 顶头，你若要搜寻即个我咧讲的即个影片，你会较拍一个。阿华啦讲台湾问题，或者是干那拍阿华啦，安尼就差不多拢会走出来吼。啊，希望大家倒传播、倒传唱，互咱台湾的未来啊，一个稳定、和谐的所在以外，咱会当有进一步来走向一个主权完整的新的国家出来。哦，以上感谢大家，多谢努力，拜托，感谢。